您看到这个天降横祸的画面，台中丰原发生了招牌掉落，砸伤了一家3口。受伤的是一对夫妻和他们3岁的儿子，两夫妻被割伤，小朋友则是额头被砸出3公分的撕裂伤，当场是头破血流。事发时疑似是因为风太大，把广告招牌整片吹落，幸好这一家人送医治疗之后已经没有大碍。 这块广告看板砸到地上，后面木头支架碎落一地。当时还砸伤经过的一家3口，爸妈手臂被割伤，3岁的儿子则是额头有3公分的撕裂伤，被紧急送医。小孩子砸到头部这边刮一条很大的缝，就听到风比较大，然后就听到看板掉下来这样。发生广告看板掉落的地方就在台中丰原市区，当时人车来来往往，一对夫妻刚好带着3岁儿子经过，要去牵机车，突然上头的广告看板 被风吹落，不偏不倚砸中一家3口。小朋友是额头上面有3公分的撕裂伤，那个妈妈的右手有一个3公分的撕裂伤。那爸爸他应该是也有受伤，那他自己直接骑摩托车去那个蜀立丰原医院就医这样子。被风吹下来的广告看板后面看起来相当老旧，房东说这是之前租用的店家挂的，没想到竟然会掉下来砸伤人，幸好被砸中的一家3口送医后没有大碍。记者李家三、林品欣采访报道。